好狗。强子，他去追谁了？你知道吗，老婆？追谁？追咱们就去咱们门口流浪那个。这不是回来了？走回。别仗着你现在有主人了，你就欺负人家。奔子，看奔子劳力了，奔子警戒上了。奔子，那也是个流浪的，你干嘛呢？啊？左瞧瞧，右看看。大黄刚刚也追，嗯，他俩都追，不能啊，不能啊，走吧。要有礼貌。走吧，回吧。进门了啊，到门口了。进吧。看，就这么进去了。给我老公现在真开心。他是怎么的？大摇大摆，大摇大摆。大路上又吃上猫粮了。猫粮你这放狗粮你不吃，你吃什么猫粮？去下边吃去。哟，你咋了？老婆啊？你瞅瞅把个小咪吓的。臭咪。来了几天了没介绍过？哎呦，哎呀，他还吓唬他，哎呀，他也吓唬他们。这哈气你看看，他花儿激动的，这俩，你看他厉害了。看，哎呀，给我花儿着急。花儿，这也是家人，知道吧？这也是家人，不能凶啊。三辈儿，你这啥意思？你看猫干嘛呀？那是家人。两眼放光啊！你也两眼放光。哎呦，哎呀，哎呦，看我家咪啊咪，来过来，不怕，交个朋友啊，交个朋友闻一闻，哎对，闻一闻来。你今天还下去想看他们呢。来，哎，我的妈，抠死我了吧！哎呦，哎呀，你别呀，强子！哎呀，干嘛呢你俩？啊，干嘛呢？我的妈！不过了，你俩都不过了？这什么呢？啊，干嘛呀你追猫？你强子还想给我们小咪吓的，我抠死了！我的妈呀！这猫吓坏了，这猫。啊妈，别了，他已经应急了。no，哦，这是应急了。没事，不怕。他俩光会是。哎呀，没事，不怕啊，不怕啊。不能看着他俩。不怕。哎呀，你听猫在干嘛？哎呦，老婆，花儿生气了。哎呦，花儿吃醋了。下去。摸摸你啊，摸摸你，是这意思。朋友们，你们不是没见过大花叫吗？这不叫我了吗？这是家人，干嘛呢？不能凶啊，不能凶。还看呢？三辈儿，贼心不改啊！猫啊，不怕啊，猫不怕啊，哦，好猫不怕啊。哎呀，不怕。哎呀，得安抚，看我家小猫。花，整什么呢？你给我整事故了又。哎呀，你咋了？你整啥了？干嘛呀？花儿，你吃人家猫粮就算了，你还吼人家，你看你给人家吃光了都。你干嘛，三辈儿？奔子，一点事儿不懂，看把人猫吓的。哎呀，爸爸安抚一下。猫吓坏了。老婆你看。哎呦，你现在能耐了啊！这几个意思啊？你知道为啥吗？为啥？因为你抱着它啊，他觉得你有危险。他怕猫伤害我，估计是。对。看三辈儿也是，老着急了。没事，那咱们下去，走。去吧。来，三辈儿来。猫，哟。把我们整抑郁了。啊，不怕，都是家人，慢慢习惯啊。听懂了。好猫。拜拜，我们回家。